San Mateo 县，女子酒吧内拒戴口罩，恶意朝向调酒师咳嗽。最近一段监控视频在社交媒体上传开，视频显示，在大流行病期间，一名女子在一间酒吧内故意向调酒师咳嗽。该事件发生在6月19日，位于 Belmont 市 St. James Gate 酒吧内。当时是该酒吧获准重开的第一天。酒吧所在的 San Mateo 县于6月中旬进一步放宽了该县的居家隔离令，允许酒吧、餐厅等商业有条件的重新营业。前往 St. James Gate， 顾客必须遵守公共卫生条款，包括保持社交距离以及佩戴口罩。然而，视频中的女子在酒吧内经过反复提醒，却不愿意佩戴口罩。当站在吧台后的店员再次要求这名女子遵守卫生准则，却不想该女子俯身靠近吧台，故意朝调酒师咳嗽。随后，酒吧内的工作人员要求其离开。该女子离开时还将椅子摔倒在地面。目前，Belmont 市警方正在调查这起事件，该酒吧将有权决定是否起诉视频中女子。天下卫视记者陈洪佳报道。